而是学校门口1毛钱2串的串串香，你还记得吗？虽然简单到只有豆皮和土豆片，但却是在放学时间一定疯抢的美味。有限的零花钱没办法一次炫个够，却也能3、5好友蹦蹦跳跳，期待明天再吃上几串。随着时代变迁，这种小摊已经不复存在，但那成长路上点缀般的甜蜜，仍是很多人留在记忆里的味道。如今很多地方的路边摊，又像是对这种儿时回忆的延续。夫妻俩靠辛劳和美味支起的小摊，每天迎来送往的客人总是人潮不断。早上出门已经处理好的大白萝卜和洋葱，加上大葱直接放进平锅里，还要放上粗细2种辣椒面来调色增香，还有粘稠汤底的黄豆粉，以及中和辣味的甜辣酱。搅拌均匀后便可交给时间，待到汤头沸腾，便会用焯过水的豆芽打底，拿上大把鱼饼和年糕，在浓稠酱汁里换上艳丽的新意。随后口味各异的鱼糕卷也被提上日程，打成鱼糜的鱼肉，加上鸡蛋、蔬菜以及少量的淀粉，亦可用苏子叶卷起做馅，也可加上热狗肠以及年糕做皮。不同的食材出自老板手后，便是万物皆可卷。白皙的鱼糕平铺在案板上，手中的工具配合的边刮边卷，顺势丢进旁边的热油中。现打现做的新鲜鱼糕以及老板熟练到位的技术，不仅抓住前来消费客人的胃，还能在等待中看到老板实打实的表演。飘香十里的香气不用吆喝便是最响亮的招牌。裹满酱汁的豆芽，吸饱汤料的鱼饼和年糕，寒冷的冬季吃上这么一口热乎乎的食物，真的是暖到心里了。